我看来我们就开始吧。我昨天是讲到哪里啊？记得吧？我也是忘记了。呃，没记错的话，讲到第11题是吧？这个是什么题啊？11题啊，讲到什么，他要交给那个苹果，所以问题是他讲是因为他们没有接班人是吗？所以他没有接班人。我们现在看第12题的12题这里，apakah perjanjian persekutuan tanah Melayu 1948年terhadap sistem pemerintahan belajar di Tanah Melayu？所以当时我们签这个perjanjian persekutuan 时候，Tanah Melayu 时候，1948年的时候，会带来什么影响在那个 sistem pemerintahan，sistem pemerintahan belajar 是讲那个行政方面行政系统方面有什么影响？所以这里的所有影响是讲到它那个pembentukan就是什么那个这个马西斯拉加拉加这拉加都是解那些苏丹那些他们会作为他们开会的地方。OK， 第13题这里，mengapa orang Melayu menolak penyebaran ideologi komunis yang dibawa oleh Parti Komunis Malaysia sejak tahun 1938。OK， 这个意思是讲，为什么马来人很拒绝那个共产党在30年在30年的时候非常反对那个共产党。OK， 这个其实蛮简单，它是主要是因为共产党都是比较暴力的比较暴力的方式所以是 A 咯，这里很明跟Gana 上，因为他们马来人他们的宗教是不要有暴力，可是这个共产党他以暴力形式来管理，所以变成马来人很不接受咯。这个是好，所以进入第14题14题这里讲到什么？apa kesan penubuhan jawatan？OK， 这个在form 4里面讲到jawatan hubungan antara kaum 1948年。OK， 成立这个委员会，它带有什么影响？所以这个影响是就是合作就是mengukuhkan kerjasama pemimpin politik， 它是要那些政治领袖们一起合作。OK， 这是他的答案了。所以要记得关于到jawatan hubungan antara kaum， 你看到kaum就是一起了跟我们一起合作就对了。跟kerjasama很有关系的，对了。OK， 我们看第10题这里。Pada bulan Julai 1948 kerajaan telah memperkenalkan sistem berikut di Tanah Melayu。所以这里就提了 sistem kebangsaan， 一个是kad pengenalan。所以那时候他有进行那个什么那个身份证还有进行那个注册了，注册。所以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做？所以那时候他要这样做，主要是要限制控制啦，mengawal bergerak bentuk， 就是要控制那个人民的流动。因为那时候太多什么 immigrant 是讲那些外人进来，所以他们要控制它，不要太过乱一下。OK， 这里 OK， 这个3个 tokoh 就是 Dato' Jafar EEC， 还有一个是 Lee Tian Keng。OK， 这个在 Form 4有讲到这个，他们的贡献是什么？只是他们3个都是加入什么？加入这个 System Ali， 所以答案是 A 这个Ali 有关系的。这个在 Form 4的8几了8 7是吗？没有错有讲到这些人物咯。Form 4 bab 7是最多东西的它最多party 很多政党这些就是在这一课里面。所以这一课是蛮难学的，Form 4这一课第7课。OK， 过第17题这里的话 apakah faktor kejayaan parti Perikatan berikut dalam pilihan raya
peringkat negeri di tanah Melayu. OK， 这两个马来语少，这个8/8/1954年。所以这里他们有两个合作，就是 UMNO 是马来人党，MCA 是华人党，所以他们两个一起合作过后，在268席里面，他赢了226所以是算是已经赢很多了。所以这个什么原因这是问你什么因为主要原因是因为他们会赢，是因为他们两个什么有合作是吗？跟什么高就是马来人跟华人的时候一起合作一起才会赢到这么多。就是他们是联盟起来了我说联盟党了。然后第18题这里的话这里讲到什么？apakah gesan，所以这个时间很多问gesan比较多就是这个事情导致什么问题发生他到时候问很多问题所以实际上就是很多千年导致的。所以apakah gesan kejayaan parti perikatan就是刚才我讲了两个一起合作的pilihan raya OK 不能1955年 OK 它带有什么gesan，所以gesan这里就很明显就是讲到那是按 process bekerja只要自己什么成立一个政府咯process 成立就是要自己成立政府这是一个过程其中一个过程OK 19里 OK 这里讲到一个事件就是 perundingan kemerdekaan persekutuan tanah Melayu dengan British di OK 在伦敦是吗？所以那时候是有什么那个我们的那个第一个杜阿杜拉曼几个一起去是吗？所以它里面谈到什么？所以其中一个谈到是什么？这个kerjasama bidang pertahanan 那个国防的合作方面，还有一个是讲到这个pengenalan Menteri Keuangan 就是要成立一个什么财政部长就是要自己管自己了财政了，所以这里答案是 D 了第3跟4了OK 20题这里我看这里他有讲到什么kemerdekaan OK 它有几个国家 OK 杜古拉曼它是代表马来西亚是要自己独立OK India 是谁这个人物他也是想打独立，然后 Afrika Selatan 也是这个 Nelson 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讲到什么kemerdekaan 是关于什么？就是我们要自由是吗？要自由，所以答案是 A kebebasan politik 就是要政治自由政治自由其实 merdeka 就是跟政治自由是一样的，我们要自由，不要给人家控制嘛因为这其实这个3个都是被英国统治过的这个3个国家。OK 21题 apakah periktilafan yang diberikan oleh pentubuhan bangsa persekutuan terhadap persekutuan tanah Melayu setelah mencapai kemerdekaan 所以这里可以关于到什么主要是这 PBB 这个之前我们讲过 PBB 是关于到什么？关于到我们要国际安宁是吗？国际安宁跟这个有关系的。menyertai misi keamanan antarabangsa keamanan antarabangsa 就是国际的安宁咯其实 PBB 是关于到和平的跟和平有关系的所以记得跟和平关系就是 PBB 了OK maklumat 这是讲到 sistem perundangan kerajaan Melayu 所以我们看OK 有3个是吗hukum kanun Melaka 然后 undang-undang Kedah 还有一个是 undang-undang Johor这些都是以前的尤其是这个 Melaka 是蛮久以前apakah kepentingan sistem perundangan OK 它有什么好处它有什么好所以这里主要是什么就是要让什么那个管理起来比较容易melincirkan urusan pentadbiran因为这法律可以让他们比较做行政方面在管理方面比较容易一点不会有很多出错OK 这里是讲到呢格里斯拉了
它的法律也是有分成 Chapter of the Justice 1、2、3是吗？有分成3个，所以它这个3它的影响什么？所以它做这个法律这个法律主要原因是要什么？要让那个当地的人民受到保护咯penduduk asal dilindungi就是那个当地的那些居民能受到保护。OK， 这个是看到图片知道这是国会是吗？国家国会那些国会议员开会的地方咯。所以这个开会地方主要是什么他们都是关于到berfungsi mengubah undang-undang就是制法就是没有不是制法就是我们要里面这些做一些法律咯来管理这个国家咯就是他们负责咯所以24是第一25里 OK 这个是在1946年我们是马来union可是2年后就变成就是1948年就变成Tanah Melayu OK 这个改变就带有所以我们就看这个咯就这里影响是什么？就是OK 它是要成立什么？成立那个中央政府咯pembentukan kerajaan pusat sejarah Oke, yang di-Pertuan Agong mempunyai hak dan keistimewaan tertentu berdasarkan perlembagaan persekutuan 所以这个hak是什么OK 这里 OK yang di-Pertuan 的责任是什么？所以这里的责任是要保护那个其他种族它其实除了保护这个马来人之外，还有一个是它也是要保护到其他种族的利益啦这是这个。还有一个是要维护马来人的特权特权hak istimewa 是他的马来人的特权，所以这里很明显了，所以yang di-Pertuan是这个 A 咯所以27题这里的话OK 这是讲到中央政府州政府他们两个权力这是对的，所以如果你看的话他们权力里面只有一个对的，就是这个 B 这个中央政府管制的是那些感觉到可是土地的话就是交给州政府土地中央政府不可以管那个土地土地是要交给州政府来管，所以每次你看关土地有关系的都是州政府来管所以他不可以插手这个中央政府不可以插手所以28是OK pada peringkat awal kemerdekaan kerajaan telah memberikan tumpuan kepada pembangunan in situ 你看到 in situ 所以 in situ 你看到这个字是跟那个发展有关系，这里指的发展就是那个像那些城市外的发展，所以这里指的是那个 pembangunan kawasan luar bandar 所以答案是 B 咯这里所以你要记得这是一个发展来的OK 拜拜OK 29这里什么 Majlis Tanah Negara 还有 Majlis Negara bagi kerajaan tempatan 还有一个是什么这个刚那天好像昨天说有讲什么是给他听的，就是那个什么就是 Majlis Keuangan Negara 这个 C 这个很简单，跟钱有关系的。30题这个2个政党就是我们是稍微一个是 SUPP 人联党，还有一个是 SNAP 这个应该报有准成吗？不知道啦Sarawak National Party OK 那时候他们2个共同点是吧？他那时候是反对成立这个马来西亚，所以这里是 A 这是他答案很直接，所以你看到这2个党都是反对，可是最后那个 SNAP 的话就同意了，可是 SUPP 坚持还是不成立那个马来西亚啦，可是这个最后是同意。如果你看他的
Form 4那时候有讲到了，是 Form 4还是 Form 5忘记了这个了有讲到这个。OK， 第31题。Mengapa parti rakyat Brunei pemimpin AM sudah menentang cadangan penyertaan Brunei dalam persatuan Malaysia？ 为什么那时候那个 parti rakyat Brunei 反对加入那个马来西亚他怕什么他讲担心什么？hasil kekayaan， 他担心他什么？那些地产那些啦，就是说那时候文莱是比较什么？有产国是吗？有产国，所以他怕被剥夺掉去，所以他就不要加入了所以烧业就很没办法了，被加入变成我们现在烧业的石油都被什么交到西马那边去是吧？所以文莱就很聪明了，他不要加入了。没有的话，文莱现在也是被他抽掉去了。所以我们这里烧业就傻傻被他骗掉去了。这里是讲到 crisis politics 这里讲到少爷的少爷的什么政治那时候他宣什么那个紧急状态，在1966年9月的时候为什么发生这个事情这个如果没有记错，你们那时候有讲到那个但是Ketua Menteri被开除是吗？被开除掉，所以因为他把他拉下台嘛，不爽他拉下台，那时候就发生那个紧急状态了。所以这里有讲到这个是讲到烧业这里讲那个要去扫除那个什么一个共产党是吗 ？OK，bagian pertama 就是 operasi Hammer bagian ketiga 就是 operasi Escort， 所以apa kesan有什么后果什么影响所以这个主要他们要做那时候他们英国政府这样做是要什么？他要melemahkan所以他主要是要melemahkan komunis，他要削弱他们的共产党的威胁了。是pernyataan berikut berkaitan dengan falsafah pendidikan kebangsaan 这是讲到国家的这个什么国家的教育教育所以 aspek yang diberikan penegakan 哪一个它是注重在里面它注重的是那个 rohani 记得 rohani 跟思想有关系其实它有不止这个其实它有几个emosi 啦 rohani 还有什么这些这个没有记错这里 asas pembinaan negara 就分两个，一个是 persatuan kaum， 还有一个跟国家有关系的，就是 integrasi， 就是国家融合起来了，还是说州政府跟中央政府融合起来不分你我这样子啦。36这里 OK， mengapa IPTA 是指的是什么？学生吗？这指的是高等学府啦OK， 为什么要成立一个 UKM？OK，UKM 记得 UKM 就是关于到跟国语有关系因为它很强调国语，所以你知道看到马萨跟巴萨呢，所以它其实是跟巴萨嘛又是一样意思虽然是 B B 这里它是巴萨就是强化国语啦。OK， 这里Sukan Malaysia这些它就是Sukan University 这些这是 logo OK， 我们看它的题目这里 mengapa Sukan tersebut diadakan 为什么要进行就是马来西亚 sport 我们说Sukma啦，我们就说Sukma，为什么要进行这个Sukma OK， 主要目的是要memperkuat要强化这个人民的团结啦所以才会有进行那个 sport day OK， 过后就讲到成立这个什么 feudal 啦feudal 啦它是在烧业然后 feudal 是在西马比较多啦所以apatah ability yang diberikan tumpuan exercise tersebut 他们说是注重什么所以记得这些都是关于到有中
比较多，所以看到有中什么kelapa sawit哈，所以它是 memajukan industri kelapa sawit，因为这个跟农业有关系 ，Felda 跟 Felka 是跟农业有关系啊，可是他们都是比较多是在 focus 在那个油中，早期不是啦，早期是那个橡胶树了，现在没有了，橡胶树都没有了。好，这三个国家哈，Indonesia、Thailand、Burma 啊，Burma 现在叫Myanmar 是缅甸哈，以前叫 Burma 啦所以apa faktor yang meningkatkan hubungan 就是他们之间跟他们之间的外交，用什么 faktor 就是，所以这里答案就是不一个的 sejarah 跟历史有关系。其实我们跟印度尼西亚、Thailand 跟burma其实有历史渊源历史渊源，所以可能才跟他们有什么外交关系咯。OK， 我们看最后一题这个。OK， 这个是讲到经济经济风暴这个你们还没有出生的时候，1997年到2008年这个是讲到的是那时候那时候我还在小学刚刚才进入中学刚好我们马来西亚面对经济萧条了那时候，所以马来西亚怎样去面对？他那时候的那时候是刚好是马哈迪了，他是怎样去解决这个问题了面对挑战。所以那时候我有讲过了这故事给你们所以他是menambat tukaran ringgit kepada dolar Amerika 所以那时候那个敦煌不敦煌吧，那个马哈迪他就限定马来西亚跟这个美金两个绑起来，就是1美金等于3.8，固定着不要给它变动，因为那时候的那个市场很乱，所以那时候这个马哈迪就做一个决定，就是绑定这个汇率，就是一美金兑换3.8这样的话变成那个做生意的人就不会很亏咯所以双方就有双赢了win-win是的是这样子咯。OK， 这个是这个答案这个是 D 所以 OK